向全球闻之色变的英国变种病毒真的已经入侵台湾了吗？因为台湾呢已经出现了第一例英国变种病毒的确诊个案，就是案792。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指挥官陈时中今天证实了，12月27号从英国返台发烧的少年，经过病毒基因序列比对，确认是变种病毒。他下飞机之后发烧到39度 ，CT 值只有15.7，显示刚发病不久，目前在医院治疗当中，仍然有相关的症状，但是不严重。为了因应台湾出现首例英国变种病毒确诊个案，陈时中也宣布了要加强入境限制跟入境后的检疫措施。从明年的元旦开始，非本国籍人士除了拥有居留证，其余都暂缓入境，而非本国籍的不再分港澳或中国人士，有居留证就可以进入。商务旅游、外交人员或是配偶、未成年子女，在一定量的控管之下也可以进来，但是其余呢是一律不可以入境的。除此之外，1月15号开始加强升级版居家检疫上路了，希望入境之后呢都要进入到防疫旅馆。如果是居家检疫，那就必须要一户只能够住一个人，非居家检疫者都不可以待在家。至于这一次的封禁会延续到什么时候呢？陈时中说先实施1个月，之后再滚动式调整。那好消息是呢，我国洽购的2000万剂疫苗最快明年3月开始供货。经过我们的基因的比对，那疾管署正式的证实是英国变种病毒。国内爆发英国变种病毒首例，指挥中心绷紧神经。这一例的变种病毒带源者就是日前从英国返台的华航班机确诊者案792。本国籍10多岁男性，当时报到体温36.5度，登机前36.6度，没想到一下飞机体温飙到39度，在机场紧急搭救护车到医院隔离。另外还有2名无症状的确诊者，暂时没有传出感染变种病毒。那除了那一位今天确认的，就是他的 CT 值是15哦，就是低于27，其他都是30几哦，所以那个大概没有办法去送，还有另外送13株了哦。那这些都在傍晚之后才会再有更进一步的结果。那现在有一些相关轻微的症状哈，那并不严重。那其他的哈并没有哈特别的，还有相关的他的同飞机回来的并没有特殊的一些情况。好，那目前我们持续观察中。指挥中心强调，目前只出现一例的变种病毒个案，其他人由于病毒量不多，还无法一一的去筛检比对。另外，先前纽西兰籍机师违反居家检疫的规定，随意外出又跟友人密集的接触，还规避疫调，刻意隐瞒。指挥中心针对相关的接触者也公布疫调结果。接触者共149人，我们核酸的检验这里面应采检的是106人，那总共的阴性103名，那血清抗体的检验那阴性的是98人，那这里都全部都采检完毕。2020年末英国变种病毒侵袭台湾，加上先前纽西兰籍的机师打破国内253天零本土的记录，针对边境管制以及航空机组人员的管理，让指挥中心祭出接近锁国的政策。陈时中强调，这是紧急措施，会持续多久得看疫情的发展程度，再随时应变。东森新闻赖普哲、钟子敏、陈立珍台北报道。政府用人民的血汗钱养出了一群吸血鬼吗？劳动基金炒股案是越演越烈了，除了富华、统一跟群益等3家投信高层涉案，专案小组还锁定另一家投信侦办中，随时会发动最新的侦查行动。至今已经有13名被告，5人遭到收押。检联追查更发现，前劳金局组长尤乃文跟他的妻子各自成立了 LINE 群组报名牌，成员都是金融圈的高阶主管。周刊报道，长期下来炒股退佣的不法获利可能高达上百亿元，还爆出尤乃文有一名女性密友往来密切，检联怀疑他可能是尤乃文的退佣人头户。前劳金局组长尤乃文遭收押，劳金弊案延烧至今，已经发动5波搜索约谈，共有13名被告，5人收押。检联越挖越深，发现他们还有多个报股票名牌群组。这群人里头应该是属蛇的最多，所以叫小龙会。被约谈的像统一证券，然后这个统一投信、富华这些人，都在这个小龙会里面。那因为这些人洞见观瞻，他们可能都是证券公司非常高层或是做决策的人。
检联追查尤乃文夫妻分别成立小龙会能量姐妹团发的道等赖群组，会在里面报名牌预测目标价，成员多是金融界大咖财务长，而他长期操作4.8兆元的劳动基金，庞大退佣也非常可观。周刊报道不法获利可能高达上百亿，就是他大概什么钱都收，这个代操的这个 commission 也收，然后退佣也收。尤乃文他们还可以私下去谈说，那你应该退给我4才对。那所以每一亿他就会多出15,000的收入，这个就是退佣。那所以这个退佣长期以来的金额非常非常的庞大。在检联追查金源的同时，也意外发现尤乃文跟一名恋性女子往来密切，昵称小乔空中美人，不仅将银行账号密码都给尤乃文，八月份还汇了100万资金让他运用，账号密码 A575757， 台语谐音就是 A5级5级5级。检联不排除可能是尤乃文的退佣人头户。除了9000万之外，他们每次大概都会有一些可能有人坐台，或是非常私密的女朋友，所以大概就是类似 A5757 账号的这种女朋友就会出现，然后出现他们有时候还会一起包私人飞机到海外去。月薪10万的尤乃文利用大饼劳动基金在金融圈玩起金钱游戏，专案小组怀疑幕后可能还有炒股集团。东森新闻社会中心综合报道。真的要小心你的每一分血汗钱，不只交给政府会出事情，交给李专也不能够不理不管，因为又爆发了李专 A 钱的弊案。这是国泰世华板桥分行的李专，从2016年到今年的3月之间，擅自把他的亲友账号设定为客户网络银行的约定转账账号，利用客户对他的信任，让客户签署保险减额缴清跟解约申请书，并且用客户的网络银行密码趁机来使用客户的网络银行申请基金赎回，并挪用客户账户的资金到自己亲友的账户，又误导客户说保单仍然正常扣款。受影响的客户数有4户，涉及的金额大约是1700多万。今年以来已经爆发了多起李专 A 钱的情况了，包含了玉山、永丰、彰银、台中银跟国泰世华，挪用金额总计超过3亿元。金管会现在也硬起来，对国泰世华开罚1200万。国泰世华银行爆出李专盗领案，涉案金额高达了1732万元，受影响的客户总共有4户，遭到金管会重罚1200万。这次涉案的是一名在板桥分行的洪姓李专，从2016年三月到今年三月间，擅自把亲友设为客户网络银行的约定转账账号，并让客户减额缴清解约申请书，再拿着客户的网银密码申请基金赎回，最后再将资金转到自己的亲友账户。该名李专呢，还会透过零柜或者是 ATM 将现金持续汇入客户的账户当中，并且呢，还会在存折上特别注明，让客户误以为这个保单还有基金还在配息中。只是在台北市安和分行也爆出前行员在临柜帮忙客户代收款项时，但是钱却没有入账，不过因为客户有收到人工章搓印的收据，误以为说款项有缴纳，但因为该行员的涉案情形较轻，因此金管会只有纠正并没有开罚。当然啦，他应该每天都查一查你在他干什么啊，他掌管这么多钱，他应该要有一些自我约束吧，可能他们那些就像要有一些自律，是有一点啦，但是也不能全部怪银行本身。不过国泰金控也回应，该案是主动察觉启动调查，而且在第一时间就已经通报了主管机关，除了依法追究外，也会再强化内控机制。看来民众自己也得提高警觉，才不会让辛苦赚来的钱遭到有心人利用。东森财经新闻徐雅竹、许金佑台北采访报道。